大家好，我是刚路过的。这里是尼罗河，水上有一些小艇，他们就是尼罗河的商贩。哇，生意还可以做成这样啊！一条船就是一家店。我在看热闹的时候，才没想到，几分钟后，悲剧发生在我的身上。远处也有小贩，远处也有小贩的小船加速前来。突然间，在干嘛？为什么会丢到我？就在这一刻，一个东西飞了上来，它砸到我的头部。旁边的老外捡起来丢了下水，我还没反应过来的时候，就丢上来，砸到我的头。这种方式会让我感觉到他们挺讨厌的。这种骚扰游客、观光客成功率又低，这样也会影响到地方跟国家的形象。他刚刚丢到了我，他们直接丢上来，就是他们真的会直接丢上来，连句道歉都没有。以后大家坐邮轮遇到要小心，远离这种商贩，他们挺危险的。他们真的会丢东西上来。其实中国去埃及的人数逐年增多，埃及人觉得中国很有钱，想尽办法卖给中国人。中国人给老外的感觉就是一个移动的一个钱包，或者是移动的人民币。希望大家看到视频，出行要小心谨慎，出游平安。我是刚路过的，今天的视频到这里，谢谢大家关注，可以留言交流。